Hello，姐妹们，下午茶时间到。今天下午茶吃点啥呢？我们去看一下。先把这个灯打开。今天我决定吃不一样的汤圆，之前元宵节还没有吃完的汤圆。先把它拿出来解冻。现在汤圆呢就解冻完毕了，拿出我的竹签把它穿起来。先把这些汤圆倒出来。好，最后一个也穿完了。看，哇，这一串已经烤好啦，把它捞出，炸至两面金黄。再来最后2串。等待的时候，我们把这3串给干掉。哇，看看这个拉丝，就是有点烫嘴。这样做出来的汤圆真的巨好吃，你们快动起你们小手，看一下家里还有没有元宵节没有吃完的汤圆，这样做绝对隔壁小孩都尝哭了。外焦里嫩，里面超级的软糯，还有流心。好啦，今天份的满足呢？今天贼想吃关东煮，所以我就安排了一个100块钱的关东煮。好啦，安排完毕。看我们家宝皮龙，他又在睡觉，真的日渐圆润的小身材，你们也是看着他长大的呀。去拿我的关东煮啦！今天真的太不舒服了。太不公平了，为什么男孩子就不来大姨妈呢？在家躺了1天，但是还是非常想吃关东煮，所以就来拿外卖了。所以今天吃关东煮系列的全部都是关东煮，我感觉我这次吃了1个星期都不想吃关东煮了。我来接你回家了，宝贝，100块钱关东煮好多呀！现在呢我们就到家了，来看一下100块钱的关东煮，是这样的4大碗，这还有1碗。711每次都要给我配送超多双筷子，所以我们家就很多双筷子。天哪，一打开就是我想要吃的味道，我真的太馋了，把它们都倒到我这个大碗里面去吃。哇，我的妈妈呀，太香了！哇，搞定！我们现在马上开始吃起来吧，真的是太香了。这个碗好沉啊，我根本端不动它。我们先来一个魔芋丝，太香了。笋，龙虾球，再来一个大萝卜。哇，这个真的入口即化的口感也太爽了！再来一个大萝卜，海带丝。今天他们家的海带丝煮的没有特别的入味。风情豆皮串，这也太入味了。菠菜蛋糕，超级的松软。而且里面还会有一点点韭菜的清香。海苔鸡肉串，再来一个魔芋丝，这也太好吃了！再来一个，哇，里面全部都是鸡肉，但我觉得这个吃起来的口感一般，因为里面会有很浓的一股姜的味道。再来最后一个。那关东煮不知不觉就吃完了，接下来再来碗白菜卷。哎呦，先来一个猪肉圆白菜卷。这一份的青菜没有煮的特别老，所以它特别的脆，很好吃。这一份是煮的稍微老一点的猪肉圆白菜卷，超级的软，软香毛豆饼。711他们家的香菇。真的超级的嫩，就感觉它在嘴巴里面游动，你知道吧？就有夹心的，里面那个夹心肉特别的入味。我超级爱吃鱼子烧。再来一个鸡肉脆骨饼。最后一个猪肉圆白菜卷，这超级的香，这个。来一个鸡肉脆骨棒。我的天呐，吃不动了！这一个盖起来留着晚上当宵夜吃，不能浪费。好啦，今日份的满足呢，刚下直播有点饿，来搞点东西七七八。你想吃啥？给我整个奥尔良大烤鸡，安排。再来一个骨肉相连。好啦，奥尔良烤鸡安排完毕，再去买点便利店七七八。好啦，安排完毕，现在出门啦，去拿外卖，带上我的垃圾，出门好习惯。摁电梯，是时候展现真正的技术啦！就完美命中。
来领取一下我们今日份的快乐，这边的便利店。哇，2个人的分量好多呀！哎，我的妈呀，这个阳光晒在身上也太舒服了吧！现在去拿一个快递。今日份的8个快递依然是有压力天，来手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开心！看我多好，还专门给你拿了个袋子，交给你啦！滴滴，我的快递到啦，超多，超惨，他又耍赖，又到我们俩一起拎了，哎。好啦，现在终于可以吃起来了。今天是2人份的满足，我喝的是这个桃子水，我喝的是柠檬水。生活的仪式感倒在杯子里面喝，熟悉的味道特别的解渴解腻。接下来呢，我先来吃这个辣白菜的一个拉面，它真的贼香，配上辣白菜。我吃的骨肉相连，辣白菜酸酸的，然后贼脆，脆骨和肉一起真的绝配。这个这个留给你哈。好，我来吃这个扬州炒饭。你要不要尝一口这个？真的特别好吃，这真的贼脆。我说，最后来一口。接下来呢，来吃这一个关东煮。先来一个我最爱的菠菜蛋糕，笋，风情豆皮串。给我来个魔芋丝。好了，给你了，心痛。211加的香菇贼好吃。猪肉圆白菜卷，来个大萝卜，哇，超水嫩，一口爆汁。久违了的鱼子烧，最后一口，我也最后一口啦，最后一个海苔鸡肉棒。嘿，接下来是这个奥尔良的烤鸡，哇，万物皆可奥尔良啊！另一个鸡腿，妈呀，这什么宝藏鸡腿？脱骨，像奥尔良里面的肉真的贼嫩，超香。脱骨，骨肉相连。我最喜欢吃奥尔良的皮了。最后我们来吃这个拔丝蛋糕，你是不是要玩一大块？那给你一小块吧。它里面有肉松，好吧。再一口，再给你点，最后来一口。奥姐安利你们吃这个711他们家拔丝蛋糕，而且不容易断货。